美国战略司令部司令称，中国的值班核弹超过美军，美国国会受不了了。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在很多人印象中，美国是全球仅次于俄罗斯的第二大核武器拥有国，现实呢也是如此。但是，美国战略司令部、美国国防部最近呢，都在为中国核力量的迅速增强表达了焦虑。我们这边很多人认为这又是中国威胁论的翻版。其实美国人揪心的原因也有其自己的道理，因为他们真的感受到了在某些方面落后于中国。最近，美国国会向美国战略司令部司令查尔斯·理查德上将发出了警告，原因是这位大嘴巴上将在对中国核力量做出评论时，说出了让美国国会感到无法接受的结果。美国国会认为，理查德发出的有关核评估的报告应该采取机密的方式通知国会，而不能大大咧咧地把实情公之于众。那么，理查德将军到底说了什么，从而引起了轩然大波呢？其实还真够刺激的，或者说呢，我们听了都难以置信。首先，这位美军上将认为，中国现役库存中的洲际导弹数量超过了美国现役库存中的洲际导弹数量。不要奇怪，理查德在这里所说的不是核弹的总数量，而是值班核弹的数量。美国现役的核武器规模非常庞大，但是很多发射平台和核弹技术水平已经相对落后，而且呢，并非所有的美国洲际导弹都处于战斗值班状态。这也意味着，如果中美发生核战争，中国发起的第一波核反击的洲际导弹数量或者核弹头数量可能会比美国还要多。理查德将军的言论给人的感觉是，美国值班的洲际导弹和核弹头数量已经没有中国多了。很显然，这是美国核战略司令的夸大之词。第二，美国军方认为，中国洲际导弹上的核弹头数量超过美国洲际导弹上的核弹头数量，其理由是中国的洲际导弹上大多采用了分导式多弹头，比美国民兵3洲际导弹上的核弹头数量多，而核弹头数量与突防能力直接相关，也与洲际导弹的技术性能有关。美国洲际导弹配备的核弹头数量少，主要原因并非民兵3导弹是几十年前的老产品，技术落后，而是因为受美俄新削减战略武器条约的限制，该导弹携带的核弹头数量由3个削减为1个。其实美军很容易为他们重新配备多弹头，因此硬说中国洲际导弹上的核弹头数量超过了美国洲际导弹上的核弹头数量，纯粹是骗人的鬼话。第三，美国媒体说中国洲际导弹发射器的数量超过了美国，这也是胡扯。洲际导弹包括车载机动部署的，在陆地发射井中部署的，以及战略核潜艇内部署的。要注意的是，美国并没有陆地机动部署的洲际导弹，在这方面要比中国差。但是他们在战略导弹核潜艇领域对中国有明显优势。美国的陆基洲际导弹主要是民兵3，这些导弹全部都部署在发射井里，目前有400枚左右，数量远多于中国的同类型洲际导弹。不管美国战略司令部司令是出于什么样的原因说了上述这些话，结果呢，都让美国国会难以接受。因为美国核力量强大这事必须是真的，它不仅关系到美国维持军事霸权的问题，还直接影响到美国在盟友国家中的形象。美国向所有北约国家以及日本、澳大利亚、韩国等国承诺为他们提供核保护伞。如果美国人说自己在核力量上的强大是假的，被中国人民解放军超越了，那么美国在全球的霸权就会受到严重影响。当然，对于中国来说，理查德将军的上述言论实际上就是在煽动中国威胁论。中国是唯一宣布不首先使用核武器的国家，但是只要有人敢对中国动用核武器，那么我们必然会给予强有力的回击。随着中国军力的发展壮大，想对中国玩核炸，可能连美国都没这个底气。
好，今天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